哇，咋的了？这么咳嗽？老婆，好像我是感冒，这咳嗽在这里啊，可难受了。前两天我大舅也是咳嗽，我还吃了点药，我也不知道我舅妈在哪整的药，闹死了，我去管我舅妈要点。哎呀，哥，那你快去快去。那我快去，这现在就去啊！去啊，大家等着我。快点啊！老公，怎么样啊？健康没啊？强了，强了哈，好使哈那药。媳妇儿，你给我拿的啥药啊？你说我咳嗽，你给我整泻药拿过来干啥呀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就给吃了。你别管啥药，我就问你好不好使？不好使，现在都不敢咳嗽。